我觉得超棒的，而且今天刚好一回来，我就收到这个消息，第一个就过来，第一个抢头香，第一个人享受这个温泉，真的很舒服，又健康又养颜美容。你是哪里人？我是茂林区的人。哪一个？本地茂林区茂林里。哦。第三名，加油加油加油！谢谢。赞！竟然你比那个温泉茂林温泉。哦，这边比较好，法兰不好啊，法兰不好，离家里很近，所以他可以随时。我们到那边过夜啦，住的比较好。太远了，他自己会讲。好，很赞啊！我们平常花钱的时候，我们也来啊，不是只有今天来。是，谢谢。平常花钱，我们也是每天来。哦，真的，每天来，每天必到。